渡恶真人在《封神演义》中是一个相当神秘的人物，他在书中只正面出现过一次，那就是接待前来借定封珠的散医生和朝田。在封神大劫中他没有出过手，但他的影响力一点也不能忽略，因为他有两个出色的徒弟李靖和郑伦。渡恶真人的修行地是西昆仑九鼎铁叉山八宝灵光洞，从这里可以看出，西昆仑是一条大山脉，由一系列山峰组成。九鼎铁叉山只是西昆仑中的一处修行圣地而已。西昆仑还有另外一位有名大佬，在封神大劫中很活跃，那就是散人陆压。陆压的实力相当恐怖，渡恶真人的两个徒弟李靖和郑伦都不是简单的角色。这两个人未来都成为了佛门中人，郑伦是未来的哼哈尔将之一，而李靖则是未来的毗沙门天王。他们都是佛门中的重要角色，所以拥有定风珠法宝的渡恶真人被认为是西游记中的灵吉菩萨是很正常的。封神演义尊道一佛，把许多佛教中的重要人物给道化了，但还是把他们的未来定为佛门中人，这充分体现了老子出函谷关化胡为佛的思想。只是佛教不承认这一道家论点罢了，但能教导出这样重要的两个将来佛门中的重要角色，渡恶真人的真实实力是不用怀疑的，只是他的两个弟子好像对师父都不怎么样。渡恶真人的徒弟郑伦是未来的哼哈尔将之一，那可是佛教守护庙门的两个护法神之一。渡恶真人知道郑伦是封神榜上有名之人，所以传他鼻窍中二气专门吸人魂魄，但郑伦好像不怎么尊师重道。他在跟着苏护讨伐西岐的时候，一心终于大胜，导致一心想投奔西岐的主帅苏护很是尴尬。当吕约对郑伦施了一点小恩惠后，他就拜接教门人吕约为师了，把自己的师父渡恶真人抛在脑后了。这样的薄情也不知渡恶真人会怎么想。渡恶真人说李靖先到南城，让他下山享受人间富贵。李靖是享受了一段时间的人间富贵，还生了三个将来有大出息的儿子，金吒、木吒、哪吒，这三个都是未来佛教的重要人物，所以李靖必然也会与佛家有缘。于是他转而拜燃灯道人为师了。此后李靖应该与渡恶真人就没有什么关系了。李靖最后肉身成圣，仙道有成，李靖大大的有前途，好不好？这推翻了渡恶真人的论断。不知是渡恶真人看错了，还是渡恶真人故意找借口让李靖下山的。李靖在渡恶真人门下也修炼了不少时间，可学会的本事着实有限。从书中描写来看，他会五行遁术以及博取人间富贵需要的武艺和带兵打仗的本事，至于其他的仙家手段好像就知之甚少。这极可能是因为李靖的将来要着落在燃灯道人身上，所以渡恶真人不能夺人之美。如果渡恶真人把李靖的本事教导得高明无比，燃灯道人还能干什么？燃灯道人未来可是佛祖的地位，渡恶真人将来还要和燃灯道人共事的，他可不想得罪燃灯道人，所以渡恶真人只教了李靖基本功就完事了，找了个借口就让他下山了。之所以说渡恶真人实力强大，就因为他知道封神榜上有郑伦的名字，所以才传了将来和他神位匹配的鼻窍中二气。能知道封神榜上的名字可不是一般的人能做到的，即使通天教主的真传弟子如多宝道人、金陵圣母、无当圣母、归灵圣母、赵公明、三焦等人恐怕也不知道，否则他们中的一些人不至于身死上榜。书中明确记载，知道封神榜上名字的除了三清圣人，还有准提道人和陆压。准提知道了，那么接引一定也就知道了。赤精子、广成子可都不知道封神榜上的名字，所以渡恶真人的实力或者门路可是相当强悍的。渡恶真人是怎么知道封神榜上的名字的呢？要知道封神榜上的名字是三清圣人在碧游宫确定歇号后直接密封了，除了三清圣人别人是不应该知道封神榜上写了什么的。要么渡恶真人强大的能看破三清圣人的密封，直接看到封神榜上的名字，要么他演算能力特别强，直接算出郑伦的名字被写在封神榜上，要么有人告诉了他封神榜名单。如果他是从别人那里听来的，那么最有可能的是阐教十二金仙之一灵宝大法师，他是渡恶真人的好友。这能成立的前提是元始天尊泄了密，把封神榜上的名字告诉了十二金仙，这种可能性大吗？元始天尊的阐教讲究的是顺天应人，替天行道，顺天而为才能得道成仙。元始天尊不可能不顾自己的名声把那么重要的封神榜机密泄露出去，万一传到通天教主那里，准的炸锅。所以渡恶真人知道封神榜上的名字，应该是凭着自己的本事做到的。这就说明渡恶真人一定有着别人所没有的独特本领。